哎呦我的妈！从我一伸，我这家磨太厉害了，这是把这个拔了就不响了是吧？对对，我去看电机检测过了啊，就是电机它是滋滋叫啊是吧？对对，就这个声是吧？电机这个部分啊，就这个嗷嗷叫，空挡。已经很明确，就是电机这块滑牙了。它这个离合器呢是干式的，裸露在空气之中，涉水之后啊就很容易进水。寿命呢一般在15万左右，就会出现加油的时候有空转的现象。磨损的东西在哪里啊？让你们看一下。我操！从我一伸，我这家磨太厉害了，这是它这个是干式离合器，磨掉的都是这些粉末啊，所以说它这个材质和那个刹车片是挺像的，磨就有损耗。比亚迪的这响声啊，它有还有就是频率特别强的这种响啊，夹住了这家响的都。这个齿轮的花件啊夹里边了，正常应该像这个似的，一拔就出来，它这里边都是花件的，它这个应该是已经碎掉了吧。啊，出来了，冒烟这家伙。正常这个牙啊都是这么大的，现在磨没了，就跟我这个牙缝子似的，看到没有？缝大了，它撸不住了。刚才听到那个很高频的声音啊，就是这里，它一转的时候传出来，把这个声音放大啊，就是刚才着火的时候听到那声音。把这个插头一拔，声音就没了，原因是这个电机哦不转了，电机不转，那这个不就不转了吗？这个是正常的这个花件啊，你看看它俩的这个尺寸啊差了多少？这是新的，它磨掉的一些碎屑全在这个洞里了，看看呢，全是啊。看完这个视频，有考虑好换什么样的新能源车吗？评论区里唠一唠。